大家好，我是公鸡哥啊，这是2022年年后的第一个视频，更换一个外壳，24的外壳，品牌就是乱写的啊，不用管它。外壳应该是摔断了，现在就要换一个外壳，比较简单的一个视频啊。电机没问题，就是一个外壳坏掉了。没用了。测试一下。